秋田犬以对主人的忠诚而闻名，然而它们对陌生人和其他狗狗都不太友好。秋田犬肌肉发达，喜欢运动，这就是为什么它们会成为非常能干的看家狗。该品种的雄性体重约为59公斤，而雌性体重最多可达45公斤。同样，雄性狗可以比雌性狗站得略高，最高可达71厘米。秋田犬的预期寿命在10至14岁之间，